大家好，香港五台歌曲榜係我哋嘅新節目，由電台一直去到電視台，即刻睇下歌曲排行榜。香港五台流行歌曲榜2026第16週77903專業推介，第一位琵琶黃妍，第二位一個人的生日歌張馳豪，第三位我永遠記得 Woodbang， 第四位完整的我陳蕾，第五位 Baby Savage Viva。 RTHK 中文歌曲龍虎榜第一位回歸一塊小石頭楊千嬅，第二位純屬想哭周柏豪，第三位我的世界不只有你黃德明，第四位給你一隻大口仔蘇雅琳，第五位外向型憂鬱人格鄧小巧。新城勁爆本地網，第一位風女嚴明熙，第二位那人那地那天陳慧琳，第三位琵琶黃妍，第四位回歸一塊小石頭楊千嬅，第五位新新地。 TVB 勁歌金榜第一位情緣節胡子貝，第二位月球上的藍玫瑰羅啟豪，第三位琵琶黃妍，第四位一世人做一次傻仔馬天佑，第五位一個人的生日歌張馳豪。Show Club 推介榜第一位屢戰屢敗又怎樣馮德倫，第二位外向型憂鬱人格鄧小巧，第三位樓上的姐姐 Honey Punch， 第四位穿梭 Persa， 第五位給你一隻大口仔蘇雅琳。Star Top Hits 係我哋嘅歌曲排行榜，今期我哋嘅冠軍我很小朋友，主唱湯嶺山，作曲湯嶺山，作詞黃偉文，請大家投票投選心儀歌曲，只要你肯投票，你嘅一票將會下一期上榜。以下有25首參考歌曲，留言投票，繼續留意，下週見。